我今天用超轻粘土做了一个蔬菜怪兽画框，还可以做冰箱贴。上周的怪兽画框足足挤进了16个怪兽，没想到比男人还能装。既然大家都喜欢菜花头，那我今天再选一组蔬菜怪兽。先刷木板框，木料是黑色加一丢白色，然后把木框涂上深灰色，颜色算是涂到我心趴上了。然后赶紧把菜花头安排上，充分醒土，出来的粘土才不会有裂纹。毕竟观众的乳腺也是乳腺。这部阳光玫瑰，然后大葱他有自己的想法，一点点够了，猜得很对。给他加一滴汗颜意象，本人最近的心路历程吧。姐的母语是无语。什么？它不像一个胡萝卜，但这不是重点。能逗你笑就完事了。还有零蒸起手的番茄，给他2个小手。番茄打算因为熬夜刷短视频，双近视了。不要问我为什么买现成的紫色，老贵了，得10块。问就是不会调。败家娘们！你这个蘑菇好像有毒。最后给他们说上灵魂色粉，然后加一层哑光光油，我还在背面沾了吸铁石，这样就可以做冰箱贴。它可以这样，也可以这样，甚至这样。好了，下期见。